繁花似锦，唯我多余啊。以前你跟我说的那些违心的话，我也当作从来没有听到过。你知道那日生死一瞬间，我在想什么吗？ 我在想，无论怎样，我都要护住你。无论你愿意不愿意，我都不想看到你受到任何伤害。你可以不原谅我，但我必须要护着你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失去了你，我的心里将永远无法快乐。 不管我做什么，有多危险，你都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对。傻瓜，我不允许你以后再推开我，你也推不开，知道吗？如果我带给你的是痛苦和灾难呢？那又何妨？我爱的人只有你。